那天气好了，就抓紧出来。昨天刮的大风，今天早上就好了。然后这种海是丢不了的。 搞啊！刮风过后都没有鱼，哎，中一个，中个地瓜鱼，这小，中个漂漂亮鱼。哇，刘喜昌，大虾，漂漂亮鱼，赤脚红，赤脚红，哇，漂亮。早知道下小刺网了，比下这种大刺网好啊。小刺网怎么样都饱鱼吃啊。 哦，鲨鱼，鲨鱼，鲨鱼，嘿嘿，鲨鱼，条好的，终于中一条想要的大货喽！虽然不大，哦，三角风，终于中一个了。说来抓它的抓不到，哦，又一个。哦，我以为是大地瓜鱼，大板鱼，这种板鱼够力喽。啊，它。 哦，他解到我那个蟹网的鳍啊！我们大网的鳍还在这里啊，他死了。这样子，明天那网被人家盗走。哎，兰花蟹。哦，中条好哦！哦，一直想着怎么办，把那个鳍等下怎么捞上去，想不到就来一只好货。呵呵。 哎，这个才漂亮！捞网完了，然后那个蟹网呢被人家解出来了，然后第二洞网，这个才成了。网乱下来下去，他都不给你的网走。哎，大石斑，又来个石斑。哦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我拉的好像就是好几斤，拉不定手，就是沉，沉得快。哇，哦，螃蟹的咬哦。 这个螃蟹大哦，哦，一对最近抓的螃蟹都是一对的。这是小老婆，改天叫老婆们来看一下。头目的伤疤，跟你叔子。两个都放外面哦，都有钱都有意思啊。这里来。 哦，红鱼，那网收完了，又是伤心的一天，伤肺啊，是伤心啊，又是油全都不保的一天，那我们就先回港吧。好了。 啊，今天又是失败的一天。怎么说？人家那些大船、小船挤在一起，看了人家大家都没有什么收获。那视频先拍到这吧，我们要把这个蟹网整理好。这里面有3洞，然后我们今天早上下的是5洞，这样子整理好，看明天的状况有没有鱼抓，那就已经成定级了。后面你想再弄也是。 要么亏油钱，要么是换鱼当菜吃这样子。再见，拜拜。